1999年921大地震之后，台湾的房屋耐震系数法律重修拉高到6级以上。不过当时在前一年就落成启用的瑞穗乡公所办公大楼是以旧法以现行的法规规定不符，因此积极争取获得上级补助进行建筑大楼耐震补强的工程。23号计划送到了乡代会临时会审议后通过，乡公所建设科长李信义表示，如果没有问题，渴望在今年年底就发包动工来执行。落成启用将近20年的瑞穗乡公所办公大楼，今年度公所争取计划准备进行耐震补强工程，乡代会举双手赞成，但是细节与作业进度，乡代表们特别请公所详细说明。1998年，瑞穗乡公所办公大楼建筑风光剪彩落成启用，不料隔年台湾发生921大地震，为此台湾的房屋耐震系数法律重修拉高到6级以上，这也让原本标准的大楼建筑立刻变为不符合耐震法规。再加上2018年花莲0206大地震的影响，乡公所更是积极争取耐震补强计划来改善。历年来政府总共施工会来检查的时候，我们这都是不合格的一个办公大楼，所以经过几年的争取啊，那内政部今年就核定了这笔款项，那配合款是170万，这是一层配合款，那也希望代表给我们支持啊。至于工程的部分，我们现在是以补强的方式，没有动到什么结构，那一步的规划。前瞻基础建设办公大楼耐震补强工程计划，花莲县今年度由新城乡以及瑞穗乡公所提报争取通过，瑞穗乡公所争取补助1700多万元来执行，今天也将计划送交代表会临时会审议后通过，但是乡代表们仍希望也能够了解内容、项目及计划执行进度，提供乡亲民众以及公所员工一个安全的公共建筑。乡公所建设科长李信义表示，若没有问题，计划工程渴望在今年年底前发包动工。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